这种不可思议的融入，每个人的感应不一样啊。但是你只要有信心，手持。自发舌根愿，又愿今日道场同业大众，广集十方四生六道一切众生，从今已去乃至菩提，舌痕不尝伤杀一切众生身体之味，不尝一切自死之味，不尝身泪血髓之味，不尝冤家对主毒药之味，不尝一切能生贪爱烦恼滋味之味，愿舌恒尝甘露百种美味之味，恒尝诸天自然饮食之味，恒尝香积相伴之味，恒尝诸佛所食之味，恒尝法身戒定慧熏修所现实味，恒尝法喜禅悦之味，恒尝无量功德资质慧命田和之味，恒尝解脱疑味等味，恒尝诸佛泥环至乐最上圣位之位，以发舌根愿境，相与至心，五体投地，皈依世间大慈悲父。南无弥勒佛，南无释迦牟尼佛，南无真实佛，南无天主佛，南无药高音佛，南无信净佛，南无婆伽罗陀佛，南无福德义佛，南无燕翅佛，南无无边德佛，南无俱成佛，南无狮子游佛，南无不动佛，南无性清净佛，南无虚空藏菩萨，南无萨陀波伦菩萨，南无无边身菩萨，南无观世音菩萨。又复皈依如是十方尽虚空界一切三宝，愿以慈悲力哀悯复护，令众等得如所愿，满菩提愿，次发深根愿。又愿今日道场同业大众，广集十方四生六道一切众生，从今日去乃至菩提，深尝不觉五欲邪魅之处，不觉火汤炉炭寒冰等处，不觉恶鬼头上火燃羊铜罐口焦烂之处，不觉畜生波裂苦楚之处，不觉四百四病诸苦恼处，不觉大热大寒难耐之处，不觉蚊锐爪虱蛛虫之处，不觉刀杖毒药加害之处，不觉饥渴困苦一切诸处，愿身常觉诸天妙医之处，常觉自然甘露之处，常觉清凉不寒不热之处，常觉不饥不渴无病无恼修强之处，常觉无有刀杖苦楚之处，常觉卧安觉安无诸忧怖之处，常觉十方诸佛净土微风吹生之处，常觉十方诸佛净土七宝浴池洗荡身心之处，常觉无老病死诸苦之处，常觉飞行自在与诸菩萨听法之处，常觉诸佛涅槃八自在处，以发深根愿境，相与至心，五体投地，皈依世间大慈悲父。南无弥勒佛，
南无释迦牟尼佛，南无行明佛，南无龙音佛，南无持轮佛，南无财成佛，南无示爱佛，南无法明佛，南无无量宝明佛，南无云相佛，南无慧道佛，南无妙香佛，南无虚空音佛，南无虚空佛，南无月三界菩萨，南无跋陀婆罗菩萨，南无无边身菩萨，南无观世音菩萨。又复皈依如是十方尽虚空界一切三宝，愿以慈悲力复护摄受，令众等得如所愿，满菩提愿，赐发一根愿。又愿今日道场同业大众，广集十方四生六道一切众生，从今日去乃至菩提，亦常得知贪欲嗔恚愚痴为患，常知身杀盗淫妄言绮语两舌恶口为患，常知杀父害母杀阿罗汉出薄身血破和合众谤佛法僧不信因果是无间罪，常知人死更深报应之法，常知远恶之事亲近善友，常知资受九十六种邪识之法为非，常知三漏五盖十禅之法是障，常知三途可畏生死苦惧苦报之处，愿意常知一切众生皆有佛性，常知诸佛是大慈悲父无上医王，一切尊法为诸众生病之良药，一切贤圣为诸众生看病之母，常知皈依三宝应受五戒赐行十善，如是等法能招天上人中圣报，常知未免生死应修七方便观暖顶等法，常知因行无漏苦忍十六圣心先修十六行观观四真谛，常知四谛平等无相故成四果，常知总相别相一切种法，常知十二因缘三十因果轮转无有休息，常知修行六度八万诸行，常知断除八万四千尘劳，常知体会无生必断生死，常知十住皆品次第具足，常知以金刚心断无明暗得无上果，常知体积一照万德圆备累患都尽成大涅槃，常知佛地实力四无所谓十八不共无量功德无量智慧无量善法，以发一根愿尽相与至心五体投地皈依世间大慈悲父，南无弥勒佛，南无释迦牟尼佛，南无天王佛，南无诸净佛，南无善财佛，南无灯焰佛，南无宝应身佛，南无人主王佛，南无罗侯首佛，南无安稳佛，南无狮子翼佛，南无宝明文佛，南无得力佛，南无遍见佛，南无马明菩萨，南无龙树菩萨，南无无边身菩萨，南无观世音菩萨。又复皈依如是十方尽虚空界一切三宝，愿以慈悲心哀悯复护摄受，令众等得如所愿，满菩提愿，赐发口愿。又愿今日道场同业大众广集十方四生六道一切众生，从今日去乃至菩提，口常不悔子三宝，口不谤红通法人说其过恶，不言作善不得乐报，作恶不得苦果，不言人死断灭不复更生，不说无利益损他人事，不说邪见外道所造经书，不叫人做十二业，不叫人造忤逆罪，不称扬人恶，不言俗间无趣好戏笑事，
不叫人僻信邪师鬼神，不评论人物好丑，不称骂父母师长善友，不劝人造罪，不断人作福，愿口常赞叹三宝，常赞叹弘通法人，说其功德，世人善恶果报，常说悟人生死，神明不灭，常发善言，使人利益，常说如来十二不经，常言一切众生皆有佛性，当得常乐我净，常教人孝养父母，敬事师长，常劝人皈依三宝，受持五戒十善六念，常赞颂经典，说诸善事，常教人尽善之事，远恶之事，常说十住佛地无量功德，常使人修净土行，庄严极果，常教人勤礼三宝，常教人建立形象，修诸供养，常教人做诸善事，如救头燃，常教人救济穷苦，无暂停息，以发口愿净，相与至心，五体投地，皈依世间大慈悲父。南无弥勒佛，南无释迦牟尼佛，南无释华佛，南无高顶佛，南无无边辩才成佛，南无差别知见佛，南无狮子牙佛，南无离陀不佛，南无福德佛，南无法灯盖佛，南无目犍连佛，南无无忧国佛，南无义思佛，南无药菩提佛，南无狮子游戏菩萨，南无狮子奋训菩萨，南无无边身菩萨，南无观世音菩萨，又复皈依如是十方尽虚空界一切三宝，愿以慈悲力复护摄受，令众等得如所愿，满菩提愿。诸行法门，又愿十方尽虚空界四生六道一切众生，从今发愿之后，各能具足诸行法门，笃信三宝，恭敬法门，不怀疑惑，坚固法门，欲断起恶，勤忏法门，欲愿清净，念回法门，不毁三业，护身法门，永尽四事，护口法门，悉心清净，护意法门，具足所愿，菩提法门，一切不害，悲心法门，化使利德，慈心法门，不毁他人，欢喜法门，不欺他人，至诚法门，欲灭三途，三宝法门，终不虚妄，真实法门，不慢彼我，舍害法门，无有犹豫，气节法门，断斗讼议，无争法门，奉行平等，应正法门，又愿众生具足如是无量法门，心趋法门，观心如幻，意断法门，舍不善本，神足法门，身心清变，性根法门，不愿退轮，净根法门，不舍善恶，念根法门，善造道业，定根法门，摄心正道，慧根法门，观无常空，心力法门，越魔威势，尽力法门，一去不还，念力法门，未曾忘舍，定力法门，灭众妄想，慧力法门，周旋往来，净觉法门，即行佛道，正定法门，待得三昧，净信法门，不要愚瞋。愿诸众生悉具菩萨摩诃萨如是等百八法门，清净佛土，劝化千疾，悉度众恶八难之处，摄诸真颂称慧之人，勤行众善，摄懈怠者定义神通，摄诸乱想，以发愿境，相与至心，五体投地，皈依世间大慈悲父。南无弥勒佛，南无释迦牟尼佛，
南无法天净佛，南无断势力佛，南无即势力佛，南无慧华佛，南无坚音佛，南无安乐佛，南无妙义佛，南无爱敬佛，南无惭愧严佛，南无妙计佛，南无欲乐佛，南无楼智佛，南无药王菩萨，南无药上菩萨，南无无边身菩萨，南无观世音菩萨。又复皈依如是十方尽虚空界一切三宝，愿以慈悲力救护摄受，令三界六道四生众生，已经慈悲道场忏法，八心八愿功德因缘，各个具足功德智慧，以神通力随心自在。主类第四十，今日道场同业大众，相与已为六道四生众生发誓愿尽，赐以众生富主诸大菩萨，愿以慈悲心同加摄受。已经忏悔发愿功德因缘，又愿以慈悲念力，令一切众生悉皆要求无上福田，深信是佛有无量报，令一切众生一心向佛，具得无量清净果报。愿一切众生于诸佛所无牵令心，具足大师无所爱习。又愿一切众生于诸佛所修无上福田，离恶乘愿，行菩萨道，得诸如来无碍解脱一切种智。又愿一切众生于诸佛所种无尽善根，得佛无量功德智慧。又愿一切众生摄取生慧，具足清净无上智王。又愿一切众生所由自在，得诸如来至一切处无碍神力。又愿一切众生摄取大乘得无量种智，安住不动。又愿一切众生具足成就第一福田，皆能出生一切智地。又愿一切众生于一切佛无嫌恨心，种诸善根，要求佛智。又愿一切众生以妙方便广益一切庄严佛刹，于一念中深入法界而无疲倦。又愿一切众生得无边身，既能遍游十方世界而无疲厌。又愿一切众生成广大身，得随意行，得一切佛神力庄严，就近彼岸，于一念中显现如来自在神力，遍虚空界，以发如是大愿尽，广大如法性，究竟如虚空。愿一切众生得如所愿，满菩提愿，相与至心，五体投地。倘众等若受苦报，不能救众生者，以诸众生主类无量无边尽虚空界无生法身菩萨，无量无边尽虚空界无漏色身菩萨，无量无边尽虚空界发心菩萨，行正法马明大师菩萨，行相法龙树大师菩萨，十方尽虚空界无边身菩萨，十方尽虚空界观世音菩萨，文殊师利菩萨，普贤菩萨，狮子游戏菩萨，狮子奋训菩萨，狮子翻菩萨，狮子坐菩萨，千勇精进菩萨，金刚慧菩萨，清音盖菩萨，吉根菩萨，会上菩萨，常不离世菩萨，药王菩萨，药上菩萨，虚空藏菩萨，金刚藏菩萨，常精进菩萨，不休息菩萨，妙音菩萨，妙德菩萨，宝月菩萨，月光菩萨，萨陀波伦菩萨，月三界菩萨。又复主类如是十方尽虚空界一切菩萨，愿诸菩萨摩诃萨以本愿力示度众生力，摄受十方无穷无尽一切众生。
愿诸菩萨摩诃萨不舍一切众生同善知识无分别想，愿一切众生知菩萨恩亲近供养，愿诸菩萨慈悯摄受，令诸众生得正直心，随诸菩萨不相远离。愿一切众生随菩萨教不生违反，得坚固心，不舍善知识，离一切垢，心不可坏。令一切众生为善知识不惜生命，悉舍一切不为其教。令一切众生修习大慈，远离诸恶，闻佛正法，悉能受持。令诸众生同诸菩萨善根业报，菩萨行愿就近清净，具足神通随意自在，成于大乘乃至就近一切种智，于其中间无有懈怠，成智慧乘至安稳处，得无碍乘就近自在，始从皈依三宝，断疑生信，忏悔发心，显果报出地狱，解愿自庆，发愿回向，终至主类，所有功德悉以布施十方尽虚空界一切众生。仰愿弥勒世尊现为我证，十方诸佛哀悯护护，所悔所愿皆得成就。愿诸众生同慈悲父俱生此国，欲在初会闻法悟道，功德智慧一切具足，与诸菩萨等无有异，入金刚心成等正觉。赞佛咒愿：多陀阿伽度阿罗诃三藐三菩陀，十号具足度人无量，拔生死苦。已经忏悔礼佛功德因缘，愿诸众生个个具足，得如所愿，满菩提愿。众等今日所发誓愿，悉同十方尽虚空界一切诸佛诸大菩萨所有誓愿，诸佛菩萨所有誓愿不可穷尽，我今誓愿亦复如是。广大如法性，究竟如虚空，穷未来际，尽一切劫，众生不可尽，我愿不可尽，世界不可尽，我愿不可尽，虚空不可尽，我愿不可尽，法性不可尽，我愿不可尽，涅槃不可尽，我愿不可尽，佛出世不可尽，我愿不可尽，诸佛智慧不可尽，我愿不可尽，心缘不可尽，我愿不可尽，其智不可尽，我愿不可尽，世间道种法道种智慧道种不可尽，我愿不可尽，若十种可尽，我愿乃可尽，一切何难三乘圣众。慈悲道场忏法卷第十，汉劳忏礼，祭佛垂慈，六根满愿在思时，诸行悉坚持，回向菩提，主类度人师。南无法云地菩萨摩诃萨，南无法云地菩萨摩诃萨，南无法云地菩萨摩诃萨。初忏：十身相好，唯唯不动紫金山，十号能人，荡荡长圆碧玉像，神机普印，妙化无方，愿殊无碍之圆光，正此后时之佛事，顶礼十方之觉号，忏除十二之罪愆，上来奉为求忏众等，修从慈悲道场忏法，自当第十卷，善果周隆，于其坛内燃灯发焰，散花庄严，蓬明献果，设供运心，敷扬种种之功勋，敬礼沉沉之佛事，发因众心秉承回向，十方诸大觉，三藏观华文，五眼辟支伽，六通阿罗汉，天真并地圣，水者与阳贤，
四府该罗无边灵旷，见资反捆证明善因，奉为求忏众等，洗空维系罪愆，成就无边福利，福愿顿除十始窘脱十缠，圆发十心，十月满而真空月朗，修行十地，十障断而觉愿花开，层层开解脱之门，处处显真如之用，冤亲普利，凡圣同资，聚成忏悔之善缘，共证真常之妙道。虽则唯闻忏悔，诚恐细祸未除，再劳尊重同求忏悔。梁皇忏十卷功德力，愿灭信人十缠罪，亲证菩萨法云地，忏闻举处罪花飞，解了冤忏了罪，消灾增福慧，龙华三会愿相逢，弥勒佛前亲受记。南无龙华会菩萨摩诃萨，南无龙华会菩萨摩诃萨，南无龙华会菩萨摩诃萨。梁皇忏十卷已全周，回向四恩并三友，拜忏众等增福寿。愿将法水洗千由，法云地菩萨唯愿爱纳受。南无登云路菩萨摩诃萨，南无登云路菩萨摩诃萨，南无登云路菩萨摩诃萨。佛法浩瀚无涯，读诵大圣经典，既能开发智慧，更丰富生命。欢迎十方大众踊跃护持本节目，护持账号19658482，19658482，户名中华印经协会。护持功德殊胜行，无边胜福皆回向，普愿沉溺诸众生，速往无量光佛刹，十方三世一切佛，一切菩萨摩诃萨，摩诃般若波罗蜜。
在生命